黑怕的其中一名成员。哇，这杯面他妈的少呢。还有什么问题要问？我认识到 hip hop 啊，是我从我中四的时候开始。当时你知道的啦，中学生在班上无聊，想要去做一点事情，就跟朋友有一个机缘下去听了乐狗的歌 MC Hotdog 他的差不多先生，然后当时我们还印了歌词在班上一起念着，然后就在那时候开始接触了 hip hop， 就开始接触了中文的 hip hop。 刚开始是中文热狗，然后张震岳，还有一些中文台湾嘻哈的一些歌手，然后过后就开始接触到韩国嘻哈，像 Kanye West 之类的歌手，过后又回来，因为我回来的时候刚好听到顽童连接一流，那时候他们的 Just Believe 一首歌让我开始对台湾的嘻哈有那种热忱，然后就慢慢模仿着。因为嘻哈对我来说 Rap 是很屌的事情，我知道的，然后别的我又不能做到什么，因为毕竟说唱有他们的押韵，然后我发觉到我自己在对嘻哈 rap 上面的押韵，然后我就开始往着 rap 的方向走。因为你不可能叫我一个这么肥的人去跳这舞吧，肯定那个画面很奇怪，是不是？所以我就开始选择说唱这条路，因为毕竟做一个肥的人，肥的人做一个说唱歌手是蛮屌的一件事情。黑怕的来源只能问我的团员杰克。可是对我来说 hip hop 其实是一个很不错的名字，因为你懂，手帕是大家日常生活中需要到。你骂好人要骂一下嘴巴，你吃好东西要骂一下嘴巴，就算你连做什么东西都是不是也要骂一下嘴巴。然后因为嘻哈本身就是已经给大家的印象是比较黑色的，所以我觉得 hip hop 的来源可以是以这样子的来。我们想要大家讲好一些很黑的负面的东西过后，就用好他们的，就用他们的帕子手帕去骂骂他们的嘴巴，组成这个 hip hop。 其实刚开始是因为学校的活动，知道的，刚开始是两个不同世界的人，可是一样喜欢这嘻哈风格这种歌曲，然后我就当这种东西是一个兴趣，可是唱着唱着就爱上了嘻哈。所以在一个机缘下，我就找了一个朋友，也就是我现在的团员，讲团员不好听，讲怕员，黑怕员，就找他一起跟我们合唱。刚开始我还记得第一个表演是一个三人组合，是我们两个还有一个外插。如果你们有注意的话，可以在我们的面子书上面发现到那个三人表演。我们刚开始是唱 Just Believe to Fly Out， 然后过后黑怕组成是从学校的一个 event， 我们两个人唱，从 fly out 我们耳熟能详的，大家都知道我们的主题曲，然后过后再从迷途羔羊，然后慢慢延伸到现在的 hip hop 出来了。其实就像大家说的，趋势是一种主流。走说唱歌手这条路就是一个非主流的方向走法，然后大家都觉得唱说唱 rap 都需要一些怎么说，要有一种负面的情绪跟一些你说的词要很偏激。可是对我来说这种东西看你怎么想，这是一个很屌的事情。给我是比较属于那种像激励人生之类的说辞，像热狗的 rap， 虽然它是那种
它有点偏激，可是它是说出了社会的真实面出来。然后顽童 MJ16 他们是属于那种比较说是激励人，然后还有说一些他们在玩，在年轻人玩耍的生活当中过的生活。然后对我来说，他们怎么看我们，我们不需要屌他们，我们只要理我们自己的事情知道了，因为 hiphop 什么都不怕。